Hello， 大家，我现在机场，现在是6点30，我是8点10分的航班飞曼谷。然后这次去曼谷是原定计划的姐妹，她去不了了，然后我就临时抓了一位朋友，但她要晚上才到，所以今天一天也是我一个人的一个旅程。明天、后天、大后天、大后天，我们是2个人一起。我现在已经拿到行李了，然后准备去坐轻轨到酒店，一路跟着这个标识走。我现在下了轻轨，然后转乘一站 BTS， 然后就到酒店了。我觉得这个话不能说太早，但是感觉曼谷的一个交通，公共交通给我整自信了。可能我在日本迷路太多次，曼谷这个公共交通，因为它除了泰语、英语就中文，然后它的线很少嘛，所以就是给我整自信了。哎呀，现在来给大家 room tour 一下。进来就是这样的，这个全身镜，然后是一个双床房，其实这个酒店还挺大的。然后这里是厕所，哇，我的妈呀，好大厕所！一个浴缸，然后马桶和淋浴。天哪，在里头跳舞了。这个酒店房间的外面长这个样子。然后下面就是地铁站。现在刚刚化了一个妆，然后现在是曼谷时间3点18，然后现在准备要出去逛街了，因为我现在一个人嘛，然后住的酒店就是这次定在了暹罗商圈附近，然后离那个暹罗广场这边还是挺近的，走过去10分钟吧。他们在这里好像在搞一日店员活动。好前卫的一些衣服呀，好时尚呀！其实它这个红色的包包还挺好看的，但是材质和这个就是它怎么能敢卖200多人民币呢？好像来到了那个曼谷小宏大，一下子去那了。嗨，大家，我终于坐下吃饭了。现在是已经快6点了，然后我走遍这个商场，这个商场就是除了中餐、韩餐就是日料。然后我就在这个 Central World 顶楼找了一家吃泰国船面的坐下，因为我今天就一个人嘛，然后就想着就在商场里随便找点吃的。看一下吃什么呢？有龙眼汁，我觉得应该还可以。Yeah, yes. You ready? Yes. Okay. This one. Beef, no? This is a local beef, or you want the premium beef? Premium is the best soft. Yeah, Wagyu beef, Thai beef. You can choose the one you like. Egg noodle, dry noodle, mami chili or glass. Or another one we have also the instant noodle. Instant noodle is the best. Okay. Okay. How many spicy, madam? Little bit or no? A little bit. Okay. You want anything else? I want this one. And you would like okay. One deep fried spring roll, one instant noodle with beef, and one long egg juice. Thank you. 我点了一个泰式，就是他们说最基础的炒面，然后我让他推荐了一款面，然后他说这个是 best， 原来就是方便面。他点了一个春卷，好，让我来尝尝吧。然后点了一杯龙眼饮料。
我本来想着吃完饭然后逛一下就走回酒店，结果刚才逛完了下楼发现狂风暴雨，然后我又返回商场去坐了一会儿，坐了半个小时吧。我想今天下午都下了阵雨，应该下一阵儿就不下了吧。结果狂风没有了，但是还是在下大雨。然后我一个人，我想3月就别坐突突了。大家上午好，我现在起来化妆了，然后他还没有起床，还在睡觉。我给他提前半小时起来化妆，然后再喝昨天买的燕窝，昨天新买的防晒，听说很好用，我来试一下，确实很好用，很水润。Now or after? 成功 OK 公然现在假吧没办法，我读的菜名我根本读不出来啊。确实，我们来吃午饭啦。然后今天来的这家就是很多人推荐的，叫什么 cup 读不出来。然后点了一个米粉，是咖喱鸡的，然后有一个这个饭。对面的人在打卡，他的小卡。来打卡一下 GMM。我也不太感兴趣。只要我不尴尬。真的很像那种小卖部卖的。我好像只认得他。按摩出来我怎么成这样？我刚刚有一段他给我按大腿，给我压腿，我以为我上了一节瑜伽课出来，我也在那抠我的手，一直抠，巨疼无比。然后就是不说话，就是忍着，然后抠我的手。我们现在按完摩出来已经4点了，现在准备坐 BTS 去码头那边坐船。I can't see 啊。哇，好阴间的天气，那边好阴间，阳间。我们现在坐船到郑王庙了，我现在已经全副武装了，外套和这个。来吃冰激凌啦！我点了一个榴莲的，一个山竹的，然后这个是百香果芒果和柚子。第一次吃山竹味儿的，确实山竹味是真没听过。点了一份小份的芒果糯米饭和一杯，反正就是这边小红书上刷到很火的一家奶茶店，大胡子爷爷。这边没了。我们来吃晚饭了，我们在这个商场里面吃寿喜烧，然后我刚刚排号嘛，我留下联系方式之后就走了，然后上到楼顶上正好赶上，好像昨天因为下雨没有放的烟花，赶上了一个烟花的尾巴，然后看完烟花下来，正好餐厅就给我们打电话，我们就来吃寿喜烧了，吃遍全球寿喜烧。
我自己都觉得。我们商场都关门了，然后一群人又给开。啊，太可爱了！今天的酒店打扫，我把星星躺在这儿了，啊，可爱死啦，可爱死啦！早上好，大家，现在9点52。我们今天准备去海军射击场打枪，然后今天为了装一下，穿了一身黑和一件非常鲜艳的外套。现在已经到了射击场，然后刚刚买了一个套餐，我甚至都忘了我们套餐是什么，我都没法介绍。然后现在拿了号在等待，我们是37号，能听到旁边在打射击的声音。我买的是那个套餐是3种，然后每一种是18，我们1人34了，马上到了，好快呀！还没做好心理准备。结束了，打完了，结束了。来吃午饭啦，点了一个热炒粉，然后猪排和什么饭，还有一个猪颈肉。点了这个饮料是柚子和苹果，然后那边的是荔枝和柠檬。怎么样？还行，柚子味儿。主要是柚子味，没有苹果味。荔枝味蛮浓的。我喜欢这个。我也喜欢这个。3、2、1。买这家奶茶，好像很有名的样子。这个选了25%的糖度，好泰式奶茶的一款泰式奶茶呀。我们准备去酒店的泳池了，上一次去还是疫情前，已经80年没有去过泳池了。现在已经8点多了，我们刚从泳池出来，然后收拾了一下，现在在去夜市的路上。在朱拉隆功附近找了一家餐厅，就点了他们家最有名的，叫做欧姆，反正就是蛋和欧姆蛋饭，就是蛋和虾，然后还有点了个猪颈肉，嘿嘿，冰可可。
我们现在到了一家咖啡厅，然后这家咖啡厅可以划船，点这个牌的，吐司，他说这个好吃，啊，那就这个吧。我们两个点2杯喝的，哇，有点甜，但是还挺好喝的。能接受，我不挑食，什么都能喝。那个抽签你等会儿要看吗？我一般。那就等会儿就是给你划出去。莫名的好吃。开始啦！哇，好想死呀，好晒呀！想死啊！哇，裤子都烧起来了！好，哇，晒得想死啊！啊，我们在划船啦，好晒呀，晒得想死，但是这里的环境确实还可以啦。真的，现在是正午12点20分，大家，我们在这里划船，这个树上还有香蕉，老甜，但是还挺好玩的，就是晒。但是我抹了防晒啊，大家，晚上回去涂芦荟胶。我们刚刚从那边打车到了这边一个叫小马尔代夫嘛，这个叫什么啊 Bubble 的什么什么的一家咖啡厅，然后就是还挺好看的。等了一会儿，等了有20分钟，然后就进来了，准备在这儿看一下这儿。吃点喝点，想死，晒得想死。哎，但是这里其实还不晒呀，进来了。对，桃子汽水。Dandelion in the sky, hard to see when the sun is in my eyes. Call it blind, 너는 왜 덩그러니 길가에? We'll be great either way. 오 속삭인 순간, my oh my, flying high. You're my little dandelion. 반짝인 눈빛에 dancing, spitting poetry like a romantic. 一滩烂泥。 Across the Atlantic, shake it to the bottom, get the keys to Atlantis. There's no place I'd rather be than when you're sitting next to me. Cause you give me my gravity, you pull me back through. 지금 따라 부르는 躺了，朋友们，躺了。非常的凉。 eyes, call it blind, 너는 왜 덩그러니. 我们现在从那家咖啡厅出来了，打车准备回酒店，准备先回去烫一下，然后傍晚的时候吧，去拜一下四面佛，因为不是说星期四傍晚拜的话是最灵的，然后我们两个就打算傍晚去一下，然后再去逛逛，就回去了。明天就要回国了。我们在商场找饭吃呢，遇到明星啦！然后我们两个都不找饭了，直接下去看围观，围观半天也没围观出来，然后一会儿准备搜一下他们是谁，然后再告诉大家，肯定是当红男团，有好多好多粉丝呢。 GM 出的选秀节目综艺出的团叫 LYKN， LYKN 5个人，小红书能搜到吗 LYKN 大写。有一个人叫乐高，那应该选秀出来应该挺火的，就是挺火的，去年5月出道的。
那是正火的时候。确实，好了，开始看菜吧。开吃啦。我点了一个青芒果奶昔，他们这儿的 best。了一个酸辣面，然后一个蟹肉炒蛋和一个牛肉。还要往里灌呢。大家，这家店这辈子喝过最好喝的泰式奶茶，真的，这辈子喝过最好喝的。它是那种陶罐里面的茶煮出来加奶。嗨，大家上午好，现在是快11点。我们今天晚上的飞机回国，也来了一家咖啡厅，然后这家咖啡厅有小狮子，我们就刚刚点了点吃的喝的，一会儿等着看小狮子。怎么了？好害怕。你先摸好吗？妈妈现在已经进来了。小狮子，走过来。我们又来百丽宫喝奶茶了，就是在喝最后一次，我们就准备一会儿要去机场了。全球最好喝的泰奶就是这家，不允许任何人忤逆它，真的非常好喝。曼谷好像就只有2家，一家在这儿，一家在这儿，一定要来喝，真的好喝。现在已经在机场等待登机了，今天一会儿就要回北京了，然后这次的泰国旅行就结束了。视频就到这里吧，拜拜。